大家好，我是叶子，每天用简单的食材分享好吃的家常菜做法。这个季节正是吃萝卜的时候，咱们今天用萝卜来分享一道非常简单又下饭的做法。准备一个萝卜，去皮洗净。配料准备2个青椒和少许的胡萝卜，洗净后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把萝卜切成大约2寸长的段儿，然后再把它切成均匀的萝卜片。萝卜片不用太薄，这样可以让它的口感更加的清脆。切好后码放整齐，再切成均匀的细丝。萝卜丝不用太细，这样可以让它的口感比较有嚼劲。切好后放入到清水中略微浸泡，可以去除它的异味。准备适量的胡萝卜，搭配一下颜色，也能够增加丰富的口感。把胡萝卜切成薄片后，再切成粗细均匀的胡萝卜丝。切好后和萝卜丝放一起。洗净的青椒去掉根蒂后，把里面的辣椒籽和瓤全部去除干净，然后再把它切成粗细均匀的青椒丝。切好后装入盘中备用。准备几粒的大蒜，直接切成蒜片。少许的生姜切成小姜片。切好后和蒜片一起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少许的五花肉，不需要太多，可以增加鲜香的口感。把4到5片的五花肉切成均匀的五花肉丝。切好后装入盘中备用。在炒制之前，把萝卜丝和胡萝卜丝充分的控干水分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食材，非常的简单家常。接下来把锅烧热后，加入适量的油。油热后，把准备好的五花肉丝倒入锅中进行煸炒。在炒五花肉丝的时候，稍微多煸炒一下，充分的煸出它的油脂，这样吃起来更香。把五花肉丝炒至到焦黄油渣的状态。这个时候把蒜片、生姜添加到锅中煸炒增香。炒香后，再根据个人的口味添加适量的剁辣椒。剁辣椒有开胃增香的效果。剁辣椒在锅中先充分的炒香，然后把控干水分的萝卜丝和青椒丝添加到锅中一同煸炒。在炒制萝卜丝的时候，用大火快速的翻炒，这样可以锁住萝卜丝的水分，而且炒出来以后不会出现过多的水分。把萝卜丝炒制到微微柔软的状态，加入适量的盐和鸡精，加入1勺的蚝油提鲜。调味后，把食材在锅中充分的翻炒均匀，炒匀后再加入适量的香葱段增香。大约翻炒4到5秒钟，葱段变软，激发出香味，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萝卜丝用这种方法做，清脆爽口，而且非常的开胃又下饭。我是叶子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赞关注哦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。